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书香。今天要来讲讲生存硬币的兑换物，然后以下是我的看法，给各位做参考。那我们就开始喽。先从最下面的开始讲好了。然后这个金箱子因为没有用到生存硬币，然后上一部影片也讲过了，可以到右上角的资讯卡去看看哦。好，首先第一个是亚冠的机会均等包。我觉得亚冠机会均等包的话，我自己是不太介意换的，因为它材料跟上面的19 TOP 的材料是一样的，所以我觉得换亚冠它还不如换19 TOP， 因为19 TOP 的顶卡比亚冠的顶卡还要贵，而且19 TOP 的最低价的卡片也是比亚冠最低价卡片还要贵，所以我觉得那还不如宁愿就换19 TOP。那经典的机会均等包跟记录这两个，我觉得就不用考虑了。这样卡价现在真的蛮惨的，而且它花的材料跟19的 TOP 也是一样的，那还不如换19 TOP。然后再上去的话是10人的话，它的材料是19 TOP 的两倍，我觉得就没有必要换了，还不如换两包19的 TOP。而且如果你要换10人的话，还不如换上面这个10亿金币礼包，因为他们两个号的材料是一样的，而且10人的卡应该没有超过10亿的卡，现在的话，所以还不如换10亿的金币礼包。然后最上面的话是5000钻，5000钻也是很建议换的，因为以5000钻的比值来看的话，10亿的感觉有点少，我觉得至少要开到20亿吧。我觉得至少要开到20亿，因为5000钻其实还蛮多的，但是10亿以现在的卡价，好像一下就花完了。那总结就是，我自己建议换5000钻，然后10亿的话，有缺金币的观众就换，就可以换10亿的金币礼包。但是缺金币的话，我觉得如果你要赌19 TOP 的话，其实我觉得会比较好一点。所以我觉得。要换的话，顺序就是19 TOP， 然后等于5000钻，然后大于10亿金币，然后剩下的就不用考虑了。那大概就是这样子。如果有不同的意见，欢迎可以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哦。那就顺便把上次生存战的东西开一开吧。明星赛机会均等。好均等哦，刚好70。好，亚冠机会均等。哦，这张还不错，算中间值的价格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喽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别忘了帮我一个喜欢，也可以订阅频道，追踪第一手消息。旁边的小铃铛也记得打开哦。那我们就下集再见了，拜拜。